这是原版哦。 很香呢，是吧？店长亲自动手的呢。 吓到了。嗯，好大。嗯，不过很快会停的。对了，姐姐，跟我来。嗯，去哪儿？一个好地方。 可是，在下雨啊。嗯，就是下雨才是好地方哦。好吧，稍等一下，我喝完这杯。不用了，就在这家店里。总之，跟我来就对了。就是这里。 这座小天地，啊，很美，无法形容呢。<笑>那人听到这话，一定会高兴的。谁？当然是建筑师，设计这座茶馆的人。一定是个很厉害的设计师吧？嗯，怎么说呢？有的人一辈子。
也许就是为了完成这一两样作品而存在的吧。这怎么说？设计这家茶店的建筑师花了大半生为他人设计房子，他热爱自己的工作，一丝不苟，细致入微。但是大部分的建筑最后也许并不能完美的制作出来。这是为什么？毕竟越是完美的设计越是需要更大的投入，这个国家的人比起完美也许更期待效率，这也是常情吗？所以这个建筑师一辈子有着各种各样的遗憾，永远无法完成自己的作品，他也为此而烦恼，为此操劳迷茫。那这里是他最完美的设计吗？也不是吧，毕竟这世界上永远没有完美的东西，特别是设计。不过这里是他真正倾注了全部的作品，有其他作品里没有的东西。那是什么？当然是爱啊。爱？店长又来了，每次都这么说。我总是爱说事实嘛。那么请继续欣赏吧，要续杯的话尽管叫我。哦，对了，那边的石板上有建筑师的留言，要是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很有意思。居然是店长，不可思议的店长呢。某种意义上说，这家店从里到外都挺不可思议的呢。所以我很喜欢，特别是雨天的时候。嗯，很安心，有种被怀抱着的感觉。姐姐，其实我一直就想问了，姐姐是不是遇到了什么难事？是啊，虽然都是些平常的事情，却真的太难了。其实前段时间父亲去世了。原来是这样啊。生病，从生病到最后我一次都没有哭过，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家里人都说我懂事，可是我自己知道不对，明明心里难受，但是却不知道哪里难受。和老爸的关系一直很微妙，对我做的事情他总是不满意，从小时候开始就是那样。冷战了10年，好不容易有点起色，却是这个结果。姐姐不喜欢他吗？我不知道，来参加葬礼的叔叔阿姨们哭得泣不成声，拉着我的手指叹气，安慰我，叫我想开。直到这时候我才发现自己对他有多么的陌生，和我在一起的时候他好像不是这样的。事实上他的为人，他的工作，他的朋友，一切的一切都那么陌生。饭局上那些叔叔阿姨们一刻不停地回忆着父亲对待工作是多么的负责，有时候到了固执的地步，对待朋友是多么的仗义，对待家族里的大小事情是多么的用心，对大事又多么富有正义感。我才发现自己憧憬最赞赏的那些品质父亲全都具备。我彻底糊涂了，明明每天都见，明明没有停顿过争吵的这个人，其实我一点都不了解，到底是哪里错了，到底是谁错了，怎么想都得不到答案。原来是这样，所以姐姐才到这里来了。是啊，总觉得回到这里也许能明白点什么，也许只是想找到
能让我稍稍安心的地方吧。啊，怎么？我很笨，不会安慰人。姐姐痛苦，姐姐的难处，我一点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姐姐喜欢自己的父亲吗？我也不知道，这个问题也许根本没有答案。答案一定会有的，也许只是还没到时候而已。现在就这样一会儿好吗？还说自己不安慰人。总之，谢谢。这是回来了，怎么样？这里？啊，很愉快的时光。店长，我想问一下，这里的设计师是？啊，是我的旧友、同事，也是你的父亲。不是吗？果然，店长早就知道吗？小时候见过你几面，大概你已经不记得了。刚刚见到你的时候，一下就认出来了。原来是这样。老韩的追悼会，有点原因没有去，一直觉得很对不起。今天看到你，也算是稍稍安心一些了。啊，没事的，请不要在意。其实父亲一辈子就怕麻烦别人。是啊，老韩就是这样。那个，我能问一问吗？在叔叔眼中，我的父亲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怎么说呢？固执到有些偏执的地步，又不善表达，不会出事儿。真是准确的描述。和他的交流真的很需要技巧，能和他相处这么多年，我自己都觉得不可思议。同感。不过他总是会在最重要的时候拉你一把，和他在一起的时候总会意识到自己的不足。原来是这样。当然，最最重要的是，我们都知道，他比任何人都更认真，更耿直地爱你。怎么样，和你认识的他一样吧？真的是一模一样的。